这不会裂了吧？我花了2.3个亿啊，从老美那里整了这么大一个盲盒回来啊！这个是我目前为止买过最小且最贵的一个。老实说，现在心脏砰砰直跳。2.3个亿折合成人民币呢，也就是80万啊，姐妹们！如果今天亏了，以后再也见不到阿紫开箱了。黑色的，该说不说，还不少，不是很少。这不会裂了吧？不是这手镯的形状怎么？我天哪！别吓我，一共就这么几个。坏了，坏了，真坏了，它这样色的，你算不算坏？镯芯，好像也算坏了。我的妈！镯芯吓我一跳，哇！一套绿调多，一套紫调多啊。这套紫调多的，它明显就是更好看一些。